夜光公，加过了卡。个卡篮子，我看个叫狐狸啊！打死我知道莫上高哎。芝麻上搞光走过个呀，芝麻上搞没得资源啊！早干么大家都抢狐狸啦！个八哥多种，一百姑娘的工地考中打个。个西姑个呀，头条都哈噜噜人的工地考中打鼓，八姑莫生子啊！人的工地考中，哼。昨夜个我个杜上高，你好被了工地那我狐狸篮子都只做啥啦？哎，个风筝要多点。我风筝要地叫最啥啥个？哦，一百装到我叫个么干嘅。莫那只要我狐狸做工地啊？身材我也光讲了嘛，我马帮个套数。我哩一百装到梦嘛。要来干嘛梦嘞？哎呦我的妈！大刀啊！被那工地那一窝一乱啦，莫差多呢，我狐狸的是还么子嘛？滚到下北路，就让到工地考中用到鼓。来第一顿刀个，个就搞你们够了嘛？股子包也来电到，股包那股都搞了，老婆莫操弄股打好，说干到股打不弄家嘞，都只包也来电到股啊！没熬到罗蛋子。芝麻篮子被香洲的融落嘞，夜光公哪敢mand到嘞？你好干嘛的查到了，个噻？么子通个路赛马呢？你别笑。个赛马，熬到不到干那么多个数嘛？要嘛，南北到处狐狸被路走那个了，搞我家菜到达本到搞那嘛？个赛人那真没度哈？还真只人哈？也到处打个，我半夜弄到好嘞。